赵丽颖冯绍峰官宣离婚，掀起了娱乐圈千层巨浪。网友每天都在吃着各种爆料大瓜，从疑似男方出轨女网红，到爆料女方不爱老公，再到结婚离婚如同儿戏，大家不再相信爱情，赵丽颖离婚涨粉500,000等等。近日两人的财产分割问题又引起了网友们的热议。要知道，当初赵丽颖和冯绍峰的结合就被业内称之为如同上市公司并购重组，赵丽颖小小的身板背后涉及巨大的资本利益，而出身家境优越的冯绍峰自然也不是小角色。如今两人可以大肆官宣干净利落的分手，原因之一是两人利益牵扯已经捋干净了。早前就有爆料称，两个人在2019年就已经找律师咨询过财产分割问题，着手开始分割财产的手续。如今赵丽颖和冯绍峰两人名下的17家公司已经没有任何商业关联。天眼查 APP 显示，赵丽颖名下有10家公司，其中有江苏蓝色沸点影视文化有限公司、南京赵丽颖影视文化工作室、南京新艺影视文化工作室等7家续存在业，注册资本参差不齐，少的几家只有10万元，而多的则高达8100万元。另外他还在北京海润影业股份有限公司、江苏稻草熊影业有限公司、重庆新航海影视文化有限公司等5家为注销公司担任股东。电视据千亿女王赵丽颖的作品如《楚乔传》、《花千骨知否》等部部都是爆款，主演的电视剧总播放量已经超过千亿。2015年的《楚乔传》就是由她的蓝色沸点出品。2015年赵丽颖以 141.87 万股成为海润影视第14大股东。2015年底，吴奇隆旗下的稻草熊影业进行股权变更，赵丽颖拿下刘晓峰转让的稻草熊影业 1% 的股权，进而成为稻草熊影业的股东。随着稻草熊今年成功上市，估值60亿赵丽颖又赚了，而且这一波操作将他和吴奇隆、刘诗诗背后资源捆绑，大家都成为共同利益方。2016年赵丽颖以估值1080万元的股份成为暴风科技股东。2016年11月赵丽颖出任秒拍副总裁。2016年12月赵丽颖正式入职爱奇艺，与陈伟霆共同担任爱奇艺首席会员推荐官。赵丽颖还担任北京秀丽江山影视有限公司的股东和监事，注册资本300万元。由此可见，赵丽颖的事业布局范围和深度都非常的强大。和冯绍峰结婚前一年，赵丽颖的收入为 1.3 亿，位于排名第13，而赵丽颖在婚后仍旧名列福布斯名人榜，哪怕是在怀孕生产休息时。2019年赵丽颖仍旧收入不菲，在福布斯中国名人榜上位列第15。福布斯中文网公布的2020年百强名人榜中，赵丽颖排名第7。与此同时，冯绍峰也不是吃软饭的角色。曾有媒体报道称，冯绍峰家族为国内纺织业巨头，其父亲的纺织业务遍布沿海，身家近10亿。冯绍峰名下有7家公司，目前在南京锋芒影视文化公司、上海东威影视公司等5家企业担任法人，同时他还是乐视影业、上海朗峰影视文化工作室、浙江东阳浩瀚影视娱乐有限公司等7家公司的股东，其中南京锋芒和上海朗峰为全资控股，上海东威及北京明峰持股 90%，乐视影业持股 0.14%。 2015年华谊兄弟宣布以 7.56 亿元收购东阳浩瀚 70% 的股权，这一举动让这家仅成立一天的公司估值超过了10亿元。冯绍峰曾透露，我是最会投资的，所以如果敢问两人当初结婚值多少钱呢，可以估算一下，在和冯绍峰结婚前一年，赵丽颖的收入为 1.3 亿，冯绍峰收入4000多万，两人名下的公司算注册资本就接近10亿。这段婚姻被称为如同上市公司重组，一点都不夸张。如果两人没有签署婚前财产协议的话，那么财产分割是不可能短时间内能解决的。如果早就签好了协议，这离婚财产分割就是很顺利的事情的。如今通过两人旗下所有公司已经没有任何直接商业关联的消息来推断，赵丽颖和冯绍峰早已进行财产分割完毕。然而实际上两人名下公司各自运营，只能说明在公开渠道上两人无任何密切的商业关联，并不能说明两人结婚后夫妻的共同财产已经分割完毕。例如早前就有报道称，冯绍峰和赵丽颖在上海的爱巢价值3亿，虽然没有进一步佐证，但是以当前的房价估算，这套豪宅价值至少是过亿的。另外两人在婚后一起购买的住宅豪车、共同投资、理财产品、收益保险等其他信息并不能从公开渠道查询得到。然而不管如何，可以看出两人现在是已经分得很干净了，才发出了离婚的官宣。反观其他一些明星夫妻，虽然爱情早就名存实亡，但就是死撑着不宣布离婚，各种离婚传言满天飞，两人就是不承认。其实不是他们不想承认不想官宣，而是利益瓜葛太深，目前根本分不开。所以网友们感叹，真是残酷的商业社会，现实的娱乐圈，婚姻都是虚的，只有事业和粉丝是实实在在的。颖宝继续努力搞事业吧，今后只会越来越好的，加油。